情侣在睡觉时发现诡异的是，寂静的屋外突然有人猛力敲门，两人因此也只能收起来之不易的兴致，准备来看看是哪个不识趣的家伙。可等打开门后，却发现一个乌漆嘛黑的女孩站在门口。男人也不认识这个女孩是谁，可女孩却问 Is Tamara here? 身处异地的姐夫哪认识什么闺蜜？见女孩一直呆愣着不走，黛西在身后连忙说准备睡觉了，女孩这才一副迷离的慢悠悠离开。此时的杰夫却感到非常奇怪，两人特意来到荒郊野岭度假，怎么会突然出现一个小女孩呢？没等杰夫想明白怎么回事，一个回头，女孩还在远处看着他，身后的黛西也是感到头皮发麻。杰夫赶紧将门口的小灯给点亮，等再次回头，女孩却又已经消失不见。两人还以为小女孩是识趣的离开了，于是便准备在沙发上看一会儿电视。可谁成想杰夫的哮喘突然发作，等到他伸手去拿边上的背包时，才发现哮喘呼吸器放在了车上。没办法，杰夫只能先独自出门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这一个出门将会让黛西面临着怎样的噩梦。由于车子正在镇上维修检测，黛西无聊的在家和朋友打着视频。可两人明明还聊得正开心时，屋外突然传来一阵摔东西的声音。黛西还以为是杰夫回来了，连忙将手机放在了桌上，准备过来迎接杰夫回家。但当他靠近大门时，才发觉敲门的声音非常猛烈，这显然不是一向温柔的杰夫敲门。感到不对的他连忙上前询问，可门外却没有任何人回应。就当黛西以为家里来了什么歹徒时，却听到刚刚的小女孩还在问什么闺蜜。黛西连忙说这里没有任何所谓的闺蜜，自己只是来度假的。可此时小女孩却又没了回应，黛西连忙看一眼是不是女孩走了，未料女孩却一只手伸了过来。这一幕可给黛西吓得不轻，她赶紧将房门先锁起来，再趴着听一听女孩有什么动静，直到听见外面只剩下知了的叫声，黛西才敢接着通过猫眼查看，确定女孩已经离开后，黛西这才放下了心来。可她殊不知，就在她看门外时，屋内已经有人闯入了她的家中，而此时的黛西已经放下了戒备，等来到沙发上打算喝一口，却发现桌上的手机不见了。难道刚刚没有放在桌上吗？她赶紧翻找是不是掉哪里去了，直到抬头一看才发现手机竟然被放到了柜子上。黛西还并没有想太多，可当她准备玩手机时，却惊恐地听到有一股歌声传来。黛西立刻意识到不对劲，荒郊野外怎么会有人唱歌？她赶紧爬到窗户前一探究竟，却又什么都没看见。一番仔细查看后，声音竟然又突然停止。难道是自己这几天没有睡好，出现了某种偶然的幻听吗？她卯足着胆子走向了屋外，在检查后的确没有任何异样，这才放下心来回到屋子里。看来果真是自己太紧张了。再看到度假别墅居然还有个钢琴，黛西连忙弹奏起熟悉的曲子，可不弹不知道一弹吓一跳，曲声中还伴随着地板的走动声。难道有人走在地板上吗？等到他缓缓回过头去一看，却又发现什么都没有，看样子自己都快精神异常了。黛西只好来到洗手间清醒一下，洗个头发让脑袋能够放松会儿。可他却殊不知危险早已藏在一旁。头套男死死盯着黛西，可黛西的眼睛却蒙了洗发水。等他隐约感到有人后，扭头一看却什么都没了。洗完之后，黛西吹干着头发，可未料荒郊野外竟然还突然停电，一时间整栋别墅都没了灯光。黛西靠着微弱的手机灯筒，准备去寻找别墅的电闸开关，可让谁也没想到的是，电闸开关竟然被设计师设计在衣柜里面。正当黛西把衣服先弄到一旁时，手机却又不慎掉在地上。等到一抬头，黛西一时间被吓得直接惊慌失措，连忙从1楼跑到了2楼的储物间，蹲坐在地上只是瑟瑟发抖，不敢发出任何动静吸引来陌生人。可这时偏偏一个人影从门缝中走过来，黛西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。直到门锁被转动后，黛西意识到自己完了。好在只是男友杰夫及时回到别墅，杰夫赶紧将黛西扶了起来，随后便在衣柜中打开电闸开关。可黛西却一直在说着家里有陌生人，并且还描述的跟真的一样。黛西让他朝着窗户外面看一看，可杰夫却认为黛西是眼花了，错把窗户边上的画像看作成了一个陌生人罢了。也就在杰夫极力安慰时，敲门声音又再次响起。这一下杰夫可就真的受不了了，他迅速的来到门口拉开大门，等走到外面一看，竟发现女孩还站在远处。此时的杰夫已经暴跳如雷，急忙的冲到女孩前面准备理论一番，可未料女孩直接转身逃跑。这一下或许算是消停了，两人都以为是个调皮的小女孩罢了，于是便回到屋里吃起了宵夜。可也就在他们大口咀嚼时，几滴血渍突然掉落下来。等到两人抬头一看，竟发现头顶上竟然被人悬挂着一只母鸡。这一下黛西彻底的炸了锅，一旁的杰夫也终于意识到不对劲，连忙和黛西分头关上门窗。可现在为时已晚，黛西赶紧后退，可头套男已透过缝隙盯上了她。杰夫拉着黛西连忙逃离，两人一阵狂跑来到了一间卧室里，在用柜子顶住大门后，便只能躲在了窗户边的角落处，等候着头套男过来支配他们。而另一边不止头套男走了进来，还有2个戴着面具的陌生人，看他们体型便像是个女孩。可此时的杰夫还在苦苦等待，他本想打算上前去看一看，未料突然
两人立刻陷入了慌乱之中，看着小木门逐渐快被砸穿，两人本已经都做好了赴死的准备，岂料头套男只是透过口子看向他们，两人一时间竟不知道头套男究竟要做什么，直到在欣赏完他们的恐惧后，头套男才转身离开。这一幕可把两人吓得不轻，很明显头套男在享受着过程。此时的他们也意识到不能坐以待毙，想要寻找救援至少要拿到手机，可手机却偏偏放在了外面，没办法，两人只能铤而走险。等到在大厅里找到了手机，一打开却发现屏幕已经被砸碎，这一下他们彻底失去了救援，一时没了办法，两人只能往门口逃离，准备骑房东给的摩托车离开。可是一时间火花四起，摩托车早已被头套男所破坏。望着如此歹毒的头套男，两人只能暂时扭头先回到别墅，躲在洗手间里开始商量对策。好在黛西通过窗户发现了一旁的仓库，眼下虽然暂时无法逃离这片区域，但至少要去仓库寻找防身之物。也就在两人东张西望寻找出口时，黛西发现了一旁的通风口，两人赶紧将通风口先拆出来，这一下他们终于能够有机会逃离了。两人一路来到了地板的下面，可这狭小的空间爬行艰难，而黛西手掌却一个没注意，直接按在了钉子上面，疼痛感瞬间席卷了全身。杰夫连忙上来安慰着黛西，现在的环境根本不容哭喊，因为在上面就有个面具女在听着。为了让黛西长痛不如短痛，杰夫也只好不舍得将钉子快速拔出，再撕下自己衣服上的一块布简单包扎。好在两人一番艰难的爬行后，终于从别墅这一栋屋子跑了出来，可偏偏在跨越一块石头时，杰夫却又不慎跌倒在地。黛西连忙上前搀扶着杰夫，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等走进来，两人的身后面具女已经等候多时，只不过他们还没玩够罢了。随后两人便在仓库里一番寻找，可一顿摸索只发现了一个镐头，仅凭着一个镐头显然不够用。好在杰夫看到仓库还有阁楼，他便将镐头先交给黛西用作防身，自己独自去阁楼找下有没有武器。可也就在杰夫刚刚离开后，头套男在身后紧紧勒住，正当黛西感到窒息时，一发子弹声猛然划过，杰夫找到一把猎枪，这才将黛西有惊无险的救下。有了武器的他们这下可以发起反击。两人在别墅的周围谨慎步行，打算将这些陌生人逐一击破，却殊不知一切都被他们看在眼里。正当来到了别墅的大门时，两人被一阵敲门声所吸引，杰夫赶紧来到转角边，子弹不偏不倚的正好打中，杰夫还以为终于击败个陌生人，可等拉着黛西上前一看，才发现躺下的男人根本没有戴上头套。直到黛西看向了一旁，发现了一辆车子，两人这才意识到打错了人，地上躺着的男人是房东。杰夫一下子就感到了崩溃，没想到自己亲手害了一个无辜的人，可现在他们哪有多余的悲伤。在翻到了房东的车子钥匙后，两人便决定先开车逃离此地。等他们一上车后，还发现个惊喜，竟然被黛西看见房东丢下的一部手机。然而就当他打电话时，一块石头突然砸了过来，等到黛西一个回头，面具女已经站在身后。此时的杰夫立刻调转车头逃命，岂料头套男正驾驶着一辆车子，不停撞击着两人开着的房东车子，直到将他们顶在了一棵树边。此时杰夫的腿却又偏偏卡在了车子上，杰夫知道自己肯定逃不掉了，只能交代黛西先朝树林里逃命，而杰夫则拿起了武器准备来个反击。不料头套男却又消失不见。正当他一番寻找时，可惜这一枪没有命中，并且还让头套男逃去了黛西的那方向。但好在杰夫有了喘息的机会，他赶紧将卡住的腿拔了出来，在击碎前面的挡风玻璃后，朝着头套男和黛西的方向出发。另一边，黛西正在四处逃命，她的身后面具女步步相逼，黛西只能躲到了一个小坑里。看见满地的树叶，她只好躺了下来，将树叶遮盖住自己全身，隐藏起来。等到面具女循着声音找过来时，黛西屏住呼吸，不敢发出声响。好在面具女一番凝视后，没有发现什么异常，转头离开。黛西这才有惊无险地躲过去。她赶紧原地拿出手机报案，可树林里信号十分不好，声音也是断断续续。无论她手机举得多高，带来的信号始终不稳定。直到手机最终没办法通话中断，黛西只能先离开安全的树叶坑，在树林里拼命地大步逃离。可她还没有跑出去多少路，就隐约感觉有人正在跟踪。也就在黛西四处寻找是谁时，却殊不知面具女已经躲在了身后。一拳被挥倒在地后，紧接着黛西便被拖回了别墅的方向。另一边，杰夫也在寻找着黛西，可偌大的树林他又上哪去找？直到杰夫误打误撞，正好看见一旁有个面具女正在东张西望，杰夫赶紧从身后拿着武器指了过去，威胁面具女赶紧说出黛西在哪，否则的话就要了她的小命。可杰夫的威胁好像并没用，面具女在他面前不停跳着奇怪的舞姿，仿佛毫无畏惧的样子。没等杰夫反应过来怎么回事，身后的头套男突然在背后偷袭。等到杰夫再次醒过来时，两人都已被绑在了别墅的凳子上，如今面临着满身的束缚，他们再也无法逃脱出别墅，
只能等待着被这帮陌生人支配。而事实也果不其然，一把匕首刺向杰夫身前。他们并没有过多折磨杰夫，而是更想看着杰夫每一秒的痛苦。在享受完杰夫每个瞬间后，头套男再将他一脚踢到了地板上。看着地上痛苦挣扎的男友，黛西一时间哭得撕心裂肺。她不明白几人到底是为了什么，要对自己和杰夫出此狠手。可面具女却只是说 Because you're here. 黛西一时间感到了绝望，现在的男友杰夫已经离自己而去，也只有黛西还在被恐惧所支配。而这位头套男大哥在一番打量后，让身后的面具女递来了匕首，接着没有任何犹豫，直接刺了过去。黛西被冰凉的匕首疼得大声喊叫，同样的，她的恐惧也被三人所欣赏，随后也和杰夫一样被头套男一脚踹在地上。这次两人都在别墅里没了呼吸，好在不久后探员也赶到了现场，只有黛西被成功救了下来。经过抢救后，她捡回了一条性命。可也就在黛西意识逐渐清醒，准备掀起身时，